不少民众趁周末假日南下过母亲节，东港码头一早就被挤爆，很多人特别带着妈妈准备到小琉球游玩，还有万峦猪脚一条街同样涌现了购买人潮。另外，美食之都台南也是人潮满满，活化街小吃业者准备了很多的备料迎接游客。南台湾天气炎热，饮料店更是大排长龙。来，黄泉。边吹口，人潮满满满，大家通通都是要前往小琉球度假游玩。人多到一度卡住，船班不断加开。加开10:20的，只要里面请。五月的一个周末，游客似乎比平时多更多，因为大家都是特地南下欢度母亲节。从哪边来的？我从台中。念过母亲节。哎，对对，那心情应该还不错了。所以也约着一起去。趁周末假日，好朋友揪一揪，主角妈妈们好心情完全藏不住。我小朋友要带我去小琉球过母亲节，小孩子叫我来我就来。镜头再来到万峦猪脚一条街，猪脚软嫩 Q 弹是不少老饕的最爱，有民众就特地来买，要帮妈妈夹菜。是母亲节吗？带着猪脚回去。店员的手没停过，客人从店外再排到店内，往北走，美食之都台南也是人潮满满。天气好到不行，南高屏都出现黄色灯号，网路饮料名店外大排长龙。我才刚排就已经绕过来那么长，小孩陪我们出来逛再来排队。另外还有很夯的古华街小吃业者说，备料比平常大概多两成，看来天气再炎热，搭上母亲节，卖气也似乎不受影响。记者台南屏东做不到。